大家好，感谢大家对光盐宝贝儿的支持。今天呢，咱们和面包超人还有海绵宝宝一起来猜一猜这些精美的巧克力豆。这个是巧克力豆吗？对啦，这当然不是啦。这里头呢有精美的玩具，还有好吃的。那下面呢，就跟着我和面包超人还有海绵宝宝一起来猜一猜，看看今天给咱们带来了什么好玩的玩具。好，那下面咱们就开始了，看看这个袋里给咱们带来了什么呢？咚咚咚，哇，有好吃的糖果。看看这个是谁呀？哇，这个是谁呢？小朋友们认识他吗？他叫什么名字呀？哇，这个应该是哪个动画片里的，但是呢，我没有看过，不知道他叫什么名字。好，咱们给它放在这里。再来看一下这个橘色的，这个应该是面包超人里的吧？看看是不是跟面包超人很像呢？是不是他的朋友呢？对啦，应该是他的朋友。好，放在这里。再来看看这个。哇，看看这里呢，有一辆小车。哇，这辆小车应该是可以跑的。哇，是一个赛车。这里还有一个。哇，这里有皮套。应该是把它塞进去。对了，这样塞进去哈，好像是一摁这个，一捏这个，它就可以跑。咱们来试一下，看看。咱把镜头拉一下，然后一捏字儿，看看它跑得快不快。哇，威力有点小啊。好，再捏一下，哇，出去喽。应该是皮筋的弹力有点小，所以呢，它出去的也比较近。哇，出去了，是一辆非常好看、非常帅酷的一辆小汽车。好，咱们给它放在这里。咱们接着来猜我们的奇趣蛋巧克力蛋，看看这个里头是什么呢？噔噔，这里有糖果。然后呢，这个是谁呀？这个应该是名侦探柯南，对不对？哇，他穿的西装好漂亮啊，是一个燕尾服啊！哇，这么漂亮的西装，他在看书学习。他是名侦探柯南。咱把镜头给大家近一点看，是一个做工非常好的一个玩具。哇，就是脸有点埋汰了啊。好，咱们再来看看这个，噔噔噔，哇，是一个大河马吗？哇，像马又不像，它的耳朵怎么是这样的呀？马的耳朵不应该是这样的，但是它的鼻子这块呢，就是马的形状，是不是？那它是什么呢？哇，大家觉得它像什么呀？哇，我觉得应该给它起一个名字，叫二不像。好，咱们给它放在这里。不像马，也不像其他的。这里是什么呀？看看，
是个奶瓶，然后这里还有糖。哇，这里还有奶瓶呢。一个可爱的奶瓶是为小宝宝喝奶的吗？可爱的奶瓶，咚咚咚，哇！好，咱们放到这里吧。是一个玩具奶瓶，以后呢，咱们过家家的时候都可以用的。哇，是面包超人，这里呢有巧克力，米奇和米妮的巧克力。这个是面包超人，谁骑在它上面呢？哇，这个这个小动物叫什么呀？面包超人带着它一起飞喽！看看面包超人是不是在飞的动作呢？对了，是在飞。哎，咱们再来看看这个。哇，一条小鱼，还有一个巧克力，一条小鱼啊！看看这条小鱼多么美呀！诶，这个是什么呀？这个是不是得安在这里？它是这样安在这里的，一条可爱的小鱼。这个我估计它可以挂在书包带上，是一个非常别在书包带上、鞋带上，还有衣领上都可以，是一个装饰品。小鱼，这样给它插进去就可以了，一个非常精致的小鱼。咱们再来拆这个，诶，这里有糖果。然后呢，这个是什么呢？诶，这个是一个水晶制作的哟。哇，它是一个什么呢？小鱼吗？是一条小鱼吗？哇，真的看不清楚它是什么，但是呢，是一个非常精致的一个玩具。做工呢都特别的好呀，里头是什么呀？也拿不下来。好，咱们给它放到这里。再来看看这个，嘣嘣，是一个元宝哦。元宝里出来了一个小娃娃，看看这是不是一个元宝的形状啊？对啦，是金元宝。金元宝里呢，出来一个小娃娃。金元宝里头出来了一个小娃娃，哇，长得多可爱呀！漂亮。好，看看我们今天得到的玩具是不是特别的好呀？哇，这个是谁呀？是细菌小子吗？应该是面包超人里的细菌小子吧？呀，他的头上戴了个什么呀？看看，啊，很像细菌小子，是不是他呀？好。哇，它这个像桶盖似的，上面的头。再来看看，又是一个糖果。看看这个是谁呀？哇，又是名侦探柯南。哇，他穿的衣服都很漂亮哦。怎么有这么漂亮的衣服呀？穿起来特别的帅气，戴的眼镜。刚才这个呢，也是特别的帅气。哇，他穿的每一件衣服都很帅。再来看看，这是一个骷髅。看看，哇，
好吓人的骷髅哦！白骨精，是不是白骨啊？这块有骨头，它的头都成骨头喽，是个骷髅白骨精。好，噔噔噔，再来看看这个是谁呀？哦，这是一只可爱的什么呢？哟，她是谁呀？怎么长得这么漂亮呢？哇，我的灯光一会儿黑一会儿暗一会儿亮的，怎么回事啊？是一个做工非常好的一个玩具，非常漂亮。好，呀，再来猜这个，咚咚咚。哎，这个是谁？火娃还是什么？它叫什么名字呀？是不是火娃呀？哦，它的造型很特别哟。它是谁呢？哇，动画片看少了就是不好玩，有很多的小人物咱们都不认识。好，咦，这是什么哟？哇，它的脑袋怎么是这个样子的？咱们给它合上吧。哎，这个是谁呀？哇，这个应该是绿巨人吧？它是绿巨人，脑袋可以转的。哦，是绿巨人。咱们今天得到了很多的玩具喽，都非常的好的玩具。又是糖果，看看，哇，这个小姑娘很漂亮哦，长得多么的漂亮呢？看看她的做工，非常的漂亮。好，最后一个喽。看看最后一个，哇，最后一个是什么？是一个需要拼装的哦，咱们来看一下。这有一个双趣蛋卡片，然后呢，这个需要把它安上吧。对了，把这个安上。这卡片呢，塞到这里。哇，这个一捏是不是就可以弹出去的？咱们来把它们放一放，咱们来玩这个玩具。你们可以靠后一点。好，咱们看看，咱们要往外射喽。哇，威力好大的一个！这是发射器。来，咱们看看打这个骷髅，看能不能把它打倒呀？咱们发射一下，砰！哇，真的倒喽！威力很大的一个发射器，发射卡片的。好啦，今天我们的蛋呢，巧克力蛋都给大家拆完了。咱们呀，一下得到了这么多好玩的玩具，而且呢，今天这些玩具呢，都特别的精美。每一种玩具呢，都特别的精美，特别的好。好，看看大家看一下，是不是大家都很喜欢这些玩具呢？我也很喜欢这些，因为特别的好。好，那今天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收看我们的视频。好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